好，我是泡泡，今天为大家介绍这把 GHK 所生产的 AKM V3。首先我们先看一下弹夹，跟旧版的话，它主要是插在这个地方，它这个两个多2片4片去做一个仿真的一个设计，然后装上它比原本的也轻一点。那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枪身的部分。那我相信大家应该也是会很好奇，就是歪屁股的部分。枪托最近前阵子大家应该都会有听到，就是歪屁股枪托跟前段不直的一个状况。那我手上拿这支是没有这个问题。那这边大家看起来应该还是挺直的。手边没有比较专业的工具，无法做一个准确的一个测量，但是单从肉眼看过去，还是挺直的。OK， 经过刚刚一个非常简易的，我们肉眼看过去，我们看起来是直的，应该是没有歪到太多。那枪托的部分其实也对枪的性能其实并没有太大的影响，因为毕竟 AK 的话，它的构造比较特殊，跟 AR 是不同的。它的整个机构都在中间这一段，我们的枪托完全就是一个装饰的作用，哪怕你将枪托整个拆掉，你也可以进行设计，完全是没有任何的影响。好，然后这个部分这个快速卸弹夹部分这个是自己安装的 FNA 的一个快速卸弹夹。它的安装很简单，大家可以看到这边有一颗无头螺丝，这里在这边有2颗，那我们就是直接这个平面朝弹夹的部分放进去，然后中间你在这个地方中间有个缝有个孔，我们就这样对准这个地方直接插进去，插到底。接着这颗木头螺丝锁紧，好，紧了就可以了。那作用呢，就是我们在只有单手的时候，也可以卸弹夹。或是加长的一个作用，那这东西也很便宜，大家可以在安装时可以做一个参考。那再来的话，大家应该会比较想知道的是，它在与 V2 时的一个通用性，零件的外观件的通用性。首先，枪托部分，我手边没有那个可以安装的一个 V2 的零件，但是它是通用的，它唯一的差别就在它里面这一个，这边拆开给大家看一下好了。这边先顺便告诉大家如何大部分解。大部分解的话，这个支架盖，我们这一个附近环盖先推进去，然后再来往上提，支架盖就往上拉。这个行枪都非常的紧，这个时候如果拿不出来，会建议浇水辅助一下，敲一下，它就开了。取下我们上机架盖之后呢，我们就将我们的附近环杆往前推，这个地方卡住，它这边有卡槽，往前推。就往外抽出来，好，然后拿下来呢，接着就这个我们的这个行程块，然后再来就是我们的选择片，这个的话
跟以往 V2 不一样，在于它是仿真的一个机构，直接往上提，就转过来，这样侧边抽出来，它是对准这个，有点像 Keymo 的钥匙孔这个形状，这样进去，这样出来，好，然后呢，再来就是我们的枪机，我们往后拉到底，那拉到底之后，大家不要急着先抽出来，大家看到飞机，它在外面。这时候，手我们从大压紧地方伸进去，往后推，大力推，好，往后推到最底，它会在这个位置，大家只会看到它只会留这样一小块而已在外面，就将它给往上抽出来。那为什么要将飞机往后推呢？大家可以看到这个地方。有个凸耳，这个2个沟槽，那沟槽的话分别是对应这样子，有没有看到飞机这边有个洞，这里这个位置，对的是这个凸耳部分，然后后面这个地方是对这里，这样子进去，这样出来，所以如果我们直接硬拉的话，飞机在前面硬拉会断，大家这边要特别注意。那这边我们拆解完之后呢，你就可以将后幕举下，这个往上，一样很紧，敲一下，就可以将上后幕取出来。那注意大家这边在开的时候不要跟我一样敲错边，我这边一开始是往下敲，所以这边就有一个划痕，有点可惜。然后再来就是下后幕这边有个这个定位的，往上拿工具辅助往上搬，这样起来，往前推，它自己就会弹开。那这边我已经有先拆过，那如果大家正常的话，这边是会卡紧的，那我们就是往前拉，然后再来就后幕往前推。那往前推的时候小心不要夹到手，这地方要注意。这贴片我们可以先拿下来。这边拆方顺序有点错，这边的话我们要先拿这个铜墙条往下拉，脱离这个位置往下拉就可以抽出来。但是因为它是木头护木的关系，它比较紧，这边拿夹子辅助一下。他如果怕刮伤，可以买这种前面有这种包胶套的这种夹子夹着抽出来。这时候再拆后幕会稍微好拆一点，稍微晃一下，这样出来 ，OK。像我们触摸部分都拆完了，那这个呢，它是用来压住我们那个叫对啊，这个是没有作用的，这个单纯就是将我们的护幕有个支撑的一个力道这个地方跟前面这个环去做一个压迫的动作而已。好，那我们这边就先不理它。然后再来，我们要拆枪托部分这个是用一致螺丝起子2根拆掉就可以了。
这个很紧，建议大家在选用工具的时候选好一点的工具哦，不然把这个螺丝转崩牙了会非常的麻烦。然后 V2 的话，它有这边做一个改良，它螺丝跟 V2 比起来，它比较长。这边转起来给大家看，现在手边也没有 V2 可以做比较，但是有 V2 的朋友应该一看就非常的清楚了。转开之后，稍微晃一下。这边大家一样哦，就这样。在拆的时候可以拿胶水哦，上面这边敲敲，下面敲敲，哦，这样把它上下敲出来哦。你这个真的非常的紧哦，就这样子塞进去而已。那这边量一下，好，给大家看一下，哦，前面这一段，哦，大概是3.5公分左右，哦，然后高度大概2.35，哦。取高点，因为它是斜的，你尽量取一个大概3公分的长度哦，大家可以这个去做一个参考。那它大概如果要安装 V2 的话，大概就是修磨这边或者是这边，因为主要它在里面它有一个倒角的关系，所以可能就是稍微这两个地方要稍微这个角度稍微修成一个钝角哦，让它从直角变一个钝角，这样。就把这个这个尖头的地方磨掉，这样基本应该就没什么问题了。好，那我们现在就将它给安装回去。这个最后塞回去非常的紧。OK， 好，敲回来就可以了。好，之后我们再将螺丝给锁去。
它这个因为它是实木的关系，它跟螺丝咬的是非常的紧实，所以大家在工具的选用上要特别注意，要选一个比较好施力的工具，不然这个真的是不太好做。好，那你把它锁回去了。那么接下来我们就来试装 V2 的，这个是塑胶 V2 的塑胶护木。好，那我们现在试装给大家看一下。好，就直接插进去，这样卡上来就可以了。然后这个环放进来之后，往下按，它就卡进来了。然后这个呢，这个木头的不好转，我们一样用这个带橡胶的夹子夹住前面这一段，然后两边反方向施力，一转它就滑开，那我们就可以将这个握把取出，啊，注意这个环不要掉了。那安装也是一样，两个这样子，这一面追这一面，两边放进去之后，一扭，扭正，这样就好了。然后我们就是将这一个，前面头的部分先对好，之后这个往上抬一点点，压下去。卡紧，那就完成护木的安装。那么现在问题来了，我们的 V2 可以装，那么我们就可以通用之前市面上的 LCT 的那些前护木，我们都可以直接上的，只要是 AKM 它可以用的型号都可以使用。那枪托的话，我们也是一样，都可以照原本的规格下去做使用。它目前唯一已知的就是枪身的机甲盖，有长度不一样，它是变成真品的规格。那我们原本电枪的规格呢，它是比较长的，所以在这个地方我们要把它给修短，才把它做使用。那我们这边的话，我们顺便安装泽尼特的5KU 的前护木，给大家看一下。我们这边就将这个 V2 的给换掉了。好的，那我们现在来教大家如何安装这一组泽尼特的护木。这组的话是，给大家看一下它的型号。在这边这一组之10，然后上护木是 B31。但是基本上呢，这个其实型号还好，但是它的安装思路是一样的。我们一样这个下护木先安装，这个我们护木一定都是先安装下面这个然后让它卡进来。那安装这个时候，它这个地方比较紧大家不用害怕，就大力给它吹下去。要是还是不行，再考虑要不要用修的。但是如果能够直接上是最好的。那好之后，直接将这个往下压，将它固定住。那我们这个地方固定完之后呢，我们来安装我们的上护木部分。那上护木安装，我们就先将这个直接给安装回去。OK， 好，这样子，然后我们就直接将上护木部分直接卡进来。
然后到时候螺丝再锁紧。我们这边可以先锁垫片加螺丝，直接这样套进去，就用它附的这个垫片这样直接怼进去。大概这边可以看到里面都有附这个罗雅的这个垫片这个都已经预先安装好了。那我们接下来这边都锁完之后呢，直接将这个就可以放上去。那注意这个有前后的一个方向性这个地方这个槽如果我们是反过来安装的话，它就变成这样子它是装不进去的。那我们就是要这样反过来对准那个锁孔。有附一款这个这个在这边按照这里去做一个加固的，直接要锁进去，再锁上几颗，让我们通过转装完成。好的，那我们现在就是在将我们的内扣部分给安装回去。安装回去很简单，首先从枪机的部分开始。先将头伸进去，然后对准这边刚刚说的2个卡槽，对准之后，枪机放进来，推到底。然后好之后呢，我们将我们的射选这个射选拨片放进来，然后放进来之后，再稍微对一下这个孔。找到它之后塞进去，然后再往下拨。那在拨的时候呢，会建议大家将扳机击发掉，然后扣住扳机往前推。好，这样拨到正确位置之后呢，我们安装这个我们的行程纤维块，这样子塞进来，对准这地方塞下去就可以了。然后还有我们刚刚的。忘记安装的这个我们的通枪条塞进来，哇，这个安装之后，我们的通枪条就装不了了，那我们就不装了。好，然后接着就是将我们的附近簧塞进去。那附近簧再塞没什么诀窍，就是塞进去就对了没有任何要注意的地方。就只要塞对孔、塞对洞，然后卡在这个位置这样子压在这个纤维块上之后滑出来就可以了。再来就是我们的上机夹，那上机夹在安装呢，有稍微一个要注意的地方就是这个地方这里大家看到一个圆弧的凹槽，对准它。放下去，然后同时看到后面这个地方往下压，压紧施力它就进来了。以上就是我们 AKM 的一个组装安装的过程。